们今天将探索 Spectral Layer 11，一款革命性的声音处理软体。那在这个软体里面，声音不再只是听觉的体验，它变成了我们可以触摸以及塑造的视觉对象。它以其独特的人工智能驱动工具和第二代 AI 技术，为声音修复、声音设计以及自由形式音乐创作带来前所未有的可能性哦。而在这个版本里面，我们将见证许多的选择工具以及程式化工作流程的强大结合，从细微的修复类到大胆的创作。Spectral Layer 11让我们能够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和精准度将音频分层，并将每个层面塑造成艺术品。所以这样听过来是不刺激啊？ Alright， 好嘞。所以在我们开始这趟奇妙的旅程之前 ，OK， 好，那我将要讲到就是 Spectral Layer 11有分2个版本，一个是 Element， 一个是 Pro。那如果你想要知道这2个版本有什么不一样嘞，很简单，我在我的影片 description 那边有附上你可以进去的网站，然后你可以看一下到底这2个不同地方在哪里。而第2个好消息就是Spectral Layer 11已经在这个月的19号出来咯，那也就是6月19号它已经出现在 Stanbird 的网站上。如果你是在19号之后，然后你买到是 Spectral Layer 10的话，不用担心， Stanbird 将会让你免费的升级到 Spectral Layer 11。那我们现在就一起来深入 Spectral Layer 11的世界，我们来探索声音的无限可能。OK， 所以我们进入到 Spectral Layer 11的界面。那在这里，如果你有使用过 Spectral Layer 10或之前的版本，那你就会发现到这里出现新的 Home Screen。那这个 Home Screen 呢，就是在这上面有所谓的创建一个专案、开启档案，以及你最近档案是什么。是的，没错，在这个版本就出现了，所以能够让你快速掌握到你自己的专案。然后呢，在右边这个地方有看到所谓的模组。那模组还有模组链以及历史记录，这些等一下当我开启另外一专案的时候呢，我会一一给你介绍一下他们该怎么去做使用，以及他们能够带给你什么样子的快感。 OK， 快感，对不起。 OK， 所以在这个地方来说的话，你会发现到上面的界面所有都看起来就是繁体中文版。那如果你对于繁体中文版有些不太熟悉，这个也会发生的，因为很多人在使用国外的软体的时候，一开始就是先看到是英文界面。如果你是比较习惯英文界面的话，不用担心，反正就到编辑偏好设定，然后嘞直接到界面，然后这个底下语言就可以去换你想要看的语言。 OK， 好，那在这个部分我们就马上进入到接下来的新的功能。 OK， 所以我们现在进入到一个专案，这样子的话我可以更仔细去讲解刚才我所讲的模组那些之类的功能是什么。所以现在如果当你在看我的界面的最右边，那这上面就写着模组，那这个是模组视窗。而且当我讲视窗是什么意思，也就是嘿，猜怎么样，我还可以把它拉出来呢。除了拉出来以外，我都还可以再让它去放大，可以这样去拉着都没什么问题。然后嘞，在这边，那它跟之前版本是什么呢？就是之前版本都需要在这个上面去抓，但是在这个 Spectral Layer 11其实就出现在这里，然后我可以点任何一个，它都会自动把你要的视窗丢出来，你就可以快速的去调整你要的数据，然后快速去听到底这是不是你要的结果。所以这个非常非常酷的功能。那在这里嘞，它还有一个非常特别，就是说，你看这模组，其实像说，如果因为一般来说预设都是所有模组都会出现，那所有模组就是你看这边一堆有的没有之类的。
那当然，在 Spectral Layer 11，它就给你分3大分类 ，OK， 3大类型。那第一个类型嘞，它跟你分的就是就是逆混音。逆混音在英文里面就所谓的 unmix， 也就是如果你想要寻找像说什么将一首歌分成不同的分层，也就是从那个逆混音这边出现。那这里你看到，当我点选了逆混音这边就有什么分离人群噪音啊，然后这些都会有它的小小的图示让你看一下是什么。那我也可以把它改为像说是通用，而通用里面就像说什么环境匹配啊，然后混响匹配啊，然后争议啊这些之类的。OK 那我可以再到第3个，这边就是所谓的 restoration， 也就是恢复。OK 那这边就有所谓的像说什么去杂声啊，然后去混响啊，去像说那个残响那些之类的，所以这个你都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自己去做，或者是你也可以点这里来，然后在这边你可以去点选说你想要看到什么，不想看到什么。其实不要说不想看到什么，就说你会需要用到什么你就把它点。如果说我不会用到信号产生的话，我就可以直接不用去打勾，就是取消打勾，那它这里就不会再出现在这上面。OK 那当然这边来说的话，我都可以再添加模组过滤器，也就是说我可以全部都设定好之后，然后我这边可以打上我的名字，就或者是就是反正我就打说什么 James， 然后通用，那这边通用只会看到我想要的功能，所以这些其实都还蛮酷的。那第2个嘞，那什么是模组链？所以我们点一下这个模组链的时候嘞，在这里我可以去添加这里面所有的那个要用到的效果。像如果说我在一开始的时候，我想要帮这个人声去杂声，我可以把它丢过来，然后嘞去完杂声，然后我要去这个混响 ，OK？ 那当你再去做这些就是调整之后嘞，你可以直接就针对你要的所有都需要同样的效果的声音，也许你不是只有1个，你可能有多余2到3个或4个，甚至10个都有可能。你就直接去按应用，针对那些声音去按应用，然后嘞，它就会把这所有你所丢上去的嘞，就直接帮你去做处理。所以这也是非常非常酷的一个东西。OK， 所以我刚刚所讲的模组链非常好用，对不对？那 Spectral Layer 11还有另外一个功能是跟它能够一起共用的，超级酷的，就是其实是搭配起来的，超级酷。如果你有真的我刚刚所讲的多于10个或者甚至100个好了，我们就夸张一点说100个好了。那你想要用同样的效果的话，你可以去用就是所谓的batch processing， 那其实它的中文叫做批量处理。OK， 那在这里我们就先大概做一下，大概做给你看。那在这里像说这些是我刚刚所建立出来的，但嘿没什么关系，我都可以删掉，就是这么简单。我可以删掉，然后再把它加回去都没问题。那如果说就是我说我需要去除杂声，然后除那个残响，然后除我这已经用第2次，算了，不用了，就可以把它删掉，就是这么简单。OK， 好，如果只是需要用到这2个，你可以加都没什么问题，加更多都没问题。OK， 不过当你在加更多的时候，千万要记得一件事情，你的电脑一定要强大，那是一定要的。那是因为每一个不同的它的效果处理都会需要用到你的电脑资源，所以你有越多的话，它所处理时间就会比较更久一点。OK， 这个是你可能需要去考虑一下，如果你的电脑并不是非常的有 power， 了解我的意思，所以这个你可能要去想一下。不过在这里如果我只是用到这2个，那就算了，没什么关系。反正如果你的声音也是很短很短很短的话，很简单。OK， 那这个我说我只用到这2个，然后我就新增。我说这边就是写个 James 好了 ，OK，
写个 James， 按确定，我把这关掉，然后在这里档案这边有批量处理 ，OK， 也就是 batch processing， 所以我点它一下，那有没有看到？你可以去拖放档案，也就是你可以把你那一堆的声音档案丢进去，然后嘞在模组链这边直接我选择刚才的 James， 然后我就直接去按处理，巴拉冰巴拉 boom， 它就所有的那个你的声音档案就会依照刚才的模组链去做整个处理，所以真的是非常酷的一件事情。但是再提醒一次，就说你的电脑的效能一定要好 ，OK 好，如果你要处理这么多的话，所以这也许是给你另外一个很好的理由去换一台全新的电脑，当然需要这个。Alrighty then， Alright， 所以我们跳下一个功能。OK， 所以接下来我要讲到的功能呢，就是音频分离歌曲，也就是所谓的Unmix Zone。那当然，这个功能在之前的 Spectral Layer 10是有的，不过在 Spectral Layer 11它又增加了一些新的功能，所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不过在这里呢，我使用的这个歌曲叫做 Perfect Summer， 那我会把这首歌的资讯 po 在我的 video description 里面，如果你真的喜欢的话，你也可以去听一下，然后 support 一下这个这位编曲家、作曲家 ，OK， 好，所以这边我大概先 play 一次，让你听一下这首歌。It's the summer, we got a party tonight. OK， 所以这首歌好不好听？我觉得好听了，还不错啦。OK， 所以在这里呢，我需要用到就是我刚刚所讲的音频分离歌曲，也就是 Unmix Zone。那在这里个模组里面，我就需要去点一下到逆混音 ，OK， 好，然后逆混音这边就有所谓的音频分离歌曲，所以我们大概点一下，在这里呢，就是它的确之前是有人声、有鼓、有吉他、有钢琴。然后呢，有贝斯，不过这一次它增加了就是萨克斯风跟铜管乐器这一部分，所以如果你有用到这个相关的，就是有这样子的乐器的歌曲的话，你也可以试用一下 ，OK， 好，你就可以使用它，然后去分离萨克斯风跟铜管乐器 ，OK， 所以在这里我就直接去按。我选一个，我不要全部都用好了，因为全部都用其实也会，我的意思只是说整首歌，因为整首歌去用的话，其实我自己本身电脑效能也是有些状况，所以我可以这样去做。你看哈，我可以去选择我要的到这个地方来。不过呢 Spectral Layer 11有多新的功能叫什么呢？叫做 Loop 循环，在这里循环范围，在之前是没有的，不过在 Spectral Layer 11是有的。那但在这个地方我暂时先不用这个 Loop， 就是循环这个功能，等一下晚点会show在什么地方我会用到，所以在这里我就直接按应用。然后再用应用这个地方来说的话，你有看到其实它会需要一些时间，对，所以为什么才说我的电脑的资源没有这么的强大，所以这个你也要去就是放入到你的考量之内 ，OK， 因为毕竟的不会只有这个软体，如果有其他这些的，就是说你所使用会用到这些效果的话，它也会使用到你的电脑资源。那这里我就直接给它去做加快的动作。A few moments later. OK， 所以这终于完成了。那你看一下这个部分，你看一下，就说这边有一大片就是不同颜色的，也就是刚才他已经帮我人工智能把它全部都分下来了。那我就可以先把这关掉，然后把这个移回去。然后之后呢，在图层这个地方，我可以把它拉出来，我们大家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有帮我分什么样子的乐器下来，所以在这里来说的话，我可以直接照样范围把它画出来，然后直接就循环这个地方，那我们就可以一个个去听。那我可以先听一下人声，按 solo， 然后听一下这个感觉。It's the summer,
OK， 然后我们再来听一下鼓的声音。OK， 我们可以一个一个去看，然后嘞，你可以看这个地方，像说吉他也没有，也有，那钢琴会不会有？不大有，就是里面它是没有钢琴的。它如果里面没有钢琴，如果你不要的话，就说这个你不要的话很简单，我直接就按右键，然后删除掉就可以了。那里面会有 saxophone 更没有，所以一样照样可以直接去按删除。贝斯的话 ，yes， 它有贝斯。我们其他的话，听一下什么是其他的。OK， 这个是其他的，我们看一下非逆混音，这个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去删除掉，所以我就保留这些。OK， 所以它歌曲所分离的，我们大概可以听一下那个感觉。It's the summer, we gonna party tonight. The first time of our lives, we getting on it and on it and on it, baby. You want it, you want it, come on. It's the summer. 所以超级酷的 ，OK。不过在这里嘞，我还会讲到另外一个它的新的功能，非常非常让我能够就是让我非常惊艳 ，OK？ 那个是什么嘞？那就是所谓的On-Mix Chorus。那其实在这里嘞，我们就把它是叫做逆混音合唱。那在这里面你会有主唱，然后另外就是配唱在后面。那它可以把这个用人工智能去把它分开来。所以你看，如果在这里我们就直接点人声 solo， 然后嘞，我点一下这里音频，不是这个，对不起，点一下这个逆混音合唱，然后这边有主人声跟伴唱人声，那一样照样，我就直接按应用，然后基本上可能会需要再等一下时间，不过嘿，直接点下去。那没错，它的确需要花多一点时间。OK， 所以这个部分来说的话，我会再让它快速。不过，嘿，因为它只有人声，所以它现在跳的蛮快，这是68%， 60%， 90%其实还蛮快的。All right，OK， 所以yeah，OK， 所以它这边已经分开来了，所以我们一样照样。你有没有看到这边人声底下有主人声以及伴唱人声？那我一样 solo 一下主人声，看他帮我分了什么东西出来。It's the summer, we gonna party tonight. The first time of our lives, we gather. Cool， 然后我们听一下伴唱人声是什么。And on it, and on it, and on it, baby. You want it, you want it, come on, it's the summer. 其实还蛮酷的 ，OK？ 那在你都可以使用你自己想要使用的歌，然后嘞去试看看这个功能，其实超酷的。之前我还用这个功能在Mariah Carey 的跟那个 Boyz II Men 的那首歌，甚至 Michael Jackson 我都有使用到这个。超酷到爆，那个后面的结果让你觉得哇哦，我不敢想象。OK， 那这个就是它的 On-Mix Chorus 合唱。OK， 所以接下来的功能，我们就会讲到关于 On-Mix Drum， 然后在这里一样照样就是这边就是逆混音鼓，但是不用担心，因为我会把它的中英文对照表。一并都给你们，然后你可以在我的 video description 里面有看到这个就是连结，你可以点它，然后去下载下来，它将会是 PDF。OK， 好，所以在这里我们会使用到就是逆混音鼓，这个 On-Mix Drum 其实这样还蛮酷的。我点一下这个 On-Mix Drum， 然后这边就有所谓的，它会把它分为就是低鼓、均鼓、High Hit 跟拔这个部分。OK， 所以在这里嘞。我们先听一下，到底现在我用的是什么样子的 drum 的感觉。
OK， 所以在这里其实你也听到有吉他在这个里面，所以一开始我会做的事情呢，我就会先使用到 A 频分离歌曲，因为在这里已经非常明显里面有什么样子的乐器，所以其他不要的就其实是可以不用点的，像说我可以说贝斯不用点，然后萨克斯风也不用点，钢琴不用点，人声也不用点，所以基本上就只有鼓跟吉他。OK， 那在这里我直接就按应用。然后他就会帮我把鼓跟吉他分开来，那之后我们再针对鼓去做 unmixed drum。那一样照样，因为这个是比较短一点的，所以我相信它的时间应该不会花太多。但是无论如何，我都一定会快速到下一个。OK， 好。A few inches later. OK， 所以在这个部分，他已经帮我把吉他跟鼓都已经都分开来了，所以我就单听一下鼓是什么声音。OK， 那我要去做所谓的分离鼓的话，就说是那个逆混音鼓的话 ，unmixed drum， 我就直接点一下鼓，然后再点它，然后再按应用。那因为这个只有鼓这一部分，所以应该会跑得比较快一点，所以还跟我所想的差不多。Alright， 所以这边鼓又给你分开来，就是底鼓、军鼓、high hit 跟 bar， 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可以说直接听一下。OK， 所以这就是所谓的 unmixed drum， 逆混音鼓，超级好用，超级酷。OK， 好嘞，那我们就到下一个功能。OK， 所以接下来这个功能，如果你本身是在专门是混像演唱会这些之类的话，这个对你来说这是天大的音符。那为什么嘞？因为这个嘞叫做 unmixed crowd noise。然后中文叫做分离人群杂音，我们来听一下好了。所以在这个里面你会听到就是有一堆杂声，然后也有音乐，就是 live 这些，然后其实有时候在混这些东西真的超级难到爆，但是感谢 Spectral Layer 11有这个新的功能。那这个呢，我刚刚所讲是分离人群杂音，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地方。然后这边有所谓的前景跟人群，所以这边直接就按应用就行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会跑多久。6.5 hours later. OK， 所以在这里它已经帮我分开来人群杂声，然后以及音乐这一部分。我们这边可以，我先把图层调出来，然后我们可以大家看一下，听一下这个感觉。OK， 然后我们来听一下里面的人群杂声。超级酷到爆。然后呢 Spectral Layer 11有个新的功能叫做 Envelope。OK，Envelope 是什么呢？就是我可以针对它每一个分层，然后去做它的音量大小。所以你看一下这个部分，你光是看这里，然后这边会多一个这个，这就是所谓的 envelope。OK， 好，然后嘞，我就可以说这样子，我可以直接在先点一下人群，然后我可以在一开始大声，然后再来就是让它能够小声。我先把这放回去。然后这也是一样，小声，然后在这里我就听一下那个感觉。
那我也可以到最后把它弄没有都没什么问题。超级酷到爆，对吧 ？OK， 好，所以如果你是专门混演唱会这部分的话，你千万绝对不能 miss 掉 Spectral Layer 11。OK， 所以我们再快速到下一个功能。接下来我要讲的功能呢是针对 Podcast 的 ，That's right Podcast。OK， 那这个有个功能叫做音频分离多个语音，在英文呢它叫做I'll mix multiple voices， OK， 好，就是在我们在做 podcast 的时候，有时候当然我一问一答，但有时候我们的声音就会叠在一起，然后那时候在做回音的话，其实就比较难一点，除非是你有把它分开来 ，OK， 就是分开来录。但是呢，这个部分就是感谢 Spectral Layer 11有这样子的功能，所以你可以大概听一下。接下来你要听到的就是之前我自己的 podcast， 我跟台湾的非常棒的资深配音员谢一凡一起的一段我们一起录的一段话，所以你可以稍微听一下。所以在于这个部分来说的，就是我们都已经讲了差不多关于在动画这一部分。对对对。所以就要开始了。对，你刚刚说那个要留多少时间给声音这一块，对不对？你看我也忘了，对啊。对，我觉得好好讲，对，给大家一个概念好了。其实，因为毕竟我不是录音师，所以我的概念就是，录音师需要多久就给他多久，对，不要压缩他的时间。是的。OK， 所以你刚刚有听到我跟谢一凡在对话的时候，我的声音有时候会盖过去，所以基本上我可以让这两个声音分开来，那这个就会用到所谓的音频分离多个语音，对不起。然后我这边点一下它，一开始要使用它的话超简单的，就是你要先个别去注册 register 注册每个人的声音，所以一开始我先用我的，所以听一下这个部分。所以在于这个部分来说的，就是 OK， 所以这是我的声音，所以我可以先给它画出一个范围出来，然后嘞，我直接这边去点一下注册语音。然后注册语音这边就会有声音1，然后我这边可以点2下，然后改一下我自己的名字。然后接下来我就要找一凡的声音，然后去注册他的声音。对，给大家一个概念好了。就要开始了。对，你刚刚说那个要留多少时间 ？OK， 所以一凡的声音是在这个地方，所以照样直接给他去注册语音。然后在这里呢，我就直接写一凡。OK， 所以这两个就分开来，然后这边我先稍微取消，就是让它就是如果说你的范围还继续挂在那边的话，它只会去分开来这范围里面的语音，所以把它点开来之后，我们就按应用。然后接下来就要看它要花多少时间，不过这个分离多个语音应该不会花太久，所以我们先稍微等一下。Day 2 OK， 好，你看一下这边就已经分开来了，所以这个我先把它关掉，然后把图层拉出来。OK， 我听一下只有我的声音是什么感觉，所以就要开始了。你看我也忘了，对啊，对，好好讲哈，好好说哈，哼，好好说哈。OK， 好，我们再来听一下一凡的。我觉得给大家一个概念好了。其实因为毕竟我不是录音师，所以我的概念就是，录音师需要多久就给他多久。所以听起来非常清楚，然后这两个分开来，超级好用的。OK， 所以我们接下来再到另外新的功能。
OK， 所以最后我要讲到就是 voice denoise。OK， 那在之前 Spectral Layer 10那些都有，但是在 Spectral Layer 11它有另外新增全新的 voice denoise module。那这个呢，基本上非常非常非常好用，所以我们可以先稍微听一下，尤其是在后置上，如果你是出去外面收音回来，你可以听一下，说不定也是听到跟我一样的状况。测试1、2、3，测试1、2、3，测试。OK， 所以你有听到后面一些杂音，这些有的没有之类的，那没什么问题，其实很简单，只要点一下这边模组选择恢复，就是 restoration。才记得我之前所讲的，它有3个不同的类型分类，所以我们只要选择恢复，然后这边有人声去杂声，所以这边我们可以先点一下它，然后这边呢就是杂声到底是要中度还是强。OK， 那我这边就先选择强，然后我这边可以再选择说是减少背景噪声。OK， 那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是要保留背景声音，还是你要保留里面讲话的声音？所以这边我当然是减少背景啦，所以点它之后，然后我按应用。OK， 所以你就看到这边部分其实还蛮酷的，你听一下。测试1、2、3，测试1、2、3，测试。所以它的后面这些杂声都已经被去掉了，超级酷的。那当然，其实在 Spectral Layer 11还有更多还没讲到的，包括像说是 Voice Declip， 就是帮你去掉就所谓的就是如果你声音有爆音的话，然后嘞还有另外就是它的Unmix Mid and Side 这些之类的。OK， 这个不用担心，因为接下来我们在这几个月都会讲到 Spectral Layer 11这样子的这个软体里面的功能，然后嘞我们也会应用在于不同的情境里面，让你大概知道你要怎么去让 Spectral Layer 11发挥在你的专案上面。那所以当然如果你喜欢我这边所给的资讯，就是不要忘记一样照样 OK 好，就是订阅啊，然后再来就是按铃铛 OK 好，还有订阅已经讲第2遍了，因为我心里所想的就是订阅 OK alright， 所以就差不多是到这边。那希望大家喜欢我这一次的影片，我们还会有更新的出来 OK 好，所以Peace out.